在这繁忙的生活里呢，相信大家都有一个共同的困扰，像我本身就是一个非常会拖拖拉拉的人，该怎么办？姜就是他 MAC 的 BB 清粉霜，这算是 MAC 新形态的底妆产品，因为它结合了 BB 霜的方便迅速，然后还有轻盈透亮的妆感，它含有 SPF 30 PA 三个加的防晒系数，时间可以长达300分钟，不用补妆。首先我要快速的将右半边脸给刷上 MAC BB 清粉霜，右边的肌肤明显是提亮有光泽，好像肌肤刚喝完宝矿力水的般 juicy。再来，我要做清爽度的测试。实验结果，擦牌的底妆你也粘得太紧了吧 ？MAC BB 清粉霜竟然比我想象中还要清爽许多，